7月27日，齐秦在北京举办了一场流行与古典相遇——齐秦2010全新华语大碟《美丽境界》的首唱会。除了媒体和歌迷外，齐秦的一众圈中好友也纷纷到场祝贺，现场可谓星光璀璨。走遍世界，热泪去断肠，没有烦恼，没有那个伤，自由。走在无垠的旷野中，凄厉的北风吹过，漫漫的黄沙掠过。首唱会上演唱了收录在新专辑中的《城里的月光》《离开我》《狼》《外面的世界》等带有齐秦印记的经典歌曲，让现场的每个人都大呼过瘾。主持人更是让到场的艺人朋友们都来即兴演唱齐秦的歌曲，现场气氛热烈爆棚。没有人能誓言相许，永不分离，是我的错，是你错过，留在心中，像一道发片。齐秦这次回来频频称自己老了，希望能抓住时间做一些自己喜爱的音乐，希望能够用自己真挚的嗓音给大家带来一些平和的心态。先用一个比较特殊的方式，然后比较有真挚的一种声音，然后呢交响乐团也比较平和啊，那跟现在的这个整个的世界也比较搭配啊，所以我希望这个歌曲带给大家的是一个比较平和的，然后能够不要太浮躁的。